经典的台湾夜市小吃臭豆腐。1. 准备臭豆腐块、特制臭豆腐酱、泡菜、香菜、辣椒等。2. 把臭豆腐块放入热油中炸至金黄酥脆，确保两面均匀炸熟。3. 把炸好的臭豆腐排列在盘中。4. 将特制的臭豆腐酱均匀地淋在臭豆腐上，确保每一块都能入味。5. 加入酸甜爽口的泡菜，增添口感和风味。6. 撒上香菜末和一些辣椒，提升整体的口感和风味。7. 供应各种酱料选择，例如辣椒酱、醋蒜泥等，以满足不同口味的食客。臭豆腐以其独特的香气和口感，是夜市中引人注目的小吃之一。它的风味独特，深受喜爱，尤其是喜欢挑战口味的人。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可以按右边点赞加关注，方便收到我的最新消息。见我主页更多有趣内容。